上法，这个上法是个 D 字的难度，背向横木斩，后手翻月木成正撑，然后复回环。手翻，直抵后空翻。挺身前空翻，纵分跳，鹿跳。交换腿结环，后手翻下摆成纵木。交换腿皮腿跳，然后是一个分腿跳，第一水平转体360，1008下。